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资深艺人廖俊，今年的4月，身体过来出状况，第3届来中风，演艺事业全面停起来。讲最近有几啊间厂商寄迄个尊敬信函，爱这个廖俊执行着工作合约，讲这个合约的内容大约是金额500万。廖俊的经纪人士来回应讲，是因为厂商抓准这个廖俊恢复甲真好，才会提出着要求，即卖要努力的沟通，嘛期待廖俊会当早日来恢复。传狗不如鸡慢会升堂。本土有亲切感，搁带淡薄笑亏。当年即出施工奇案，廖俊搬这个施工的角色，人气称到对换去。去年中国制作团队开千万找伊重新搁拍片。堂下所贵何人？有何冤屈慢慢道来。3月这个影片，伊的气色袂歹，有元气。想不到4月时，廖俊第3摆中风，无再了搁继续拍戏。先发生廖俊的后生甲廖俊的经纪人袂合，即卖廖俊甲合作的厂商佫冇发生风波。就说俊拔恢复得很好，那为什么经纪公司没有去做履约的动作或怎么样？但我有解释说，我真的没有看到俊拔。现在来估算的话，大概500左右。伊手中的工会上无有27个项目，因为廖俊破病，演艺事业拢叫停。伊少年老牌资深艺人，自身就是品牌保证，唔拿接戏剧。广告嘛经营 YouTube， 进前捌甲碰碰开直播，即马受到病情的影响，损失估计有几百万。可能有一些人还不理解我们现在的状况，也不理解俊拔的状况，所以他们会做这件事情，我都谅解。我只能说，希望俊拔早日康复，好好休养。那我工作上面的事情，我会尽力去处理。演艺工作牵一发而动全身，双方拢需要搁参详，只希望讲廖俊会当赶紧恢复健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